你还是赌徒，打手混蛋，臭流氓！妈，解释妈，你凭什么查这个呀？杨富天，你知道我是……哎，哎，我要说我是全东江第二，有人敢说是第一吗？让开！只要我想听戏的时候，你必须马上唱戏给我听。什么时候我满意了，第一个愿望就算达成了。 愿望还三个，你怎么这么贪心啊？你还有机会跟我罗福生谈条件，已经说明我不是很贪心了。我看到许星辰对你没那么强大，他的破坏力肯定比罗福生还要强。我留洋学医是有着远大的理想，我不仅要成为医生，还要医治东江所有的不公、贫穷和伤痛。 徐星城，你知道吗？自从我来到东江以后，所有人都在跟我说，东江充斥着权力和金钱，是一个花花世界。但是我没有想到，还有人有这么单纯的理想。罗福生，我喜欢你，是女人对男人心动的那种喜欢。我们唱戏的，越是被人看不起，我们越是要自重自爱。 你倒好，同时跟两个男人还没碰面，我就那么讨你的厌，我就那么比不上那许星辰吗？许星辰不是我的归宿，哥，你也不会是我的归宿。我们明明彼此相爱，为什么不能在一起？我已经为你放弃了一切。你和许星辰，对我来说都是很重要的人。我不想你们两个因为一些误会，辜负了这份姻缘。 我有苦有难的时候，你那么帮助我，现在你有困难了，你为什么不能告诉我？你到底有没有把我当成朋友？哎，对不起，我没办法只把你当普通朋友。哎，罗福生，罗福生，天，我喜欢你，罗福生。我好像第一次发觉，你不是一个只会打打杀杀的莽夫，还有挺细致的一面。对吧？ 你爱上我了？你之前跟星辰在一起了，我不能违背兄弟之间的道义，所以我只能压抑自己心里对你真实的感情。我控制不了我自己，我真的没办法控制，我没办法只把你当成一个普通的朋友。罗福生，就是因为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撮合我。 才会让我对红兰更加没有感觉。你跟他不需要共同语言，你只需要拿下他。如果我不能够跟你在一起的话，那我只会把你当成一个陌生人。即使这样的话，你也无所谓吗？我只要能够一直以我自己的方式保护好你，对我来说这就够了。你以为罗福生还会来吗？其如人生啊，一不做，步步错。 放手吧，放手！罗福生，你快睁开眼睛！这世界很酷。